这是客家六堆文化园区里面其中一个馆，很特别。哦，好高哦！泰嘎按走，这是卫星地图哎。泰嘎后，我也听到讲客家话。又嘛该狗，走对，到处都有客家话。哦，这有那个传统的客家歌。哇，好像很真实的感觉，放的很大很大的照片。这些人在做什么呢？这些人在洗衣服是？还有背景音乐。这就是客家人。对，客家人刻苦耐劳的农业社会的风光。后堆、左堆、前。哦，音乐从这边来的，对，这个好像，好像是那个听过。他好像在前面，是不是？哇，这好像是大武山哎。我来看一下，看到大武山的那个风光，真的好像跑到那个大武山那边去。